2号突然醋意十足地对男人说道 You made another like me, but better. Different. Better. Just like I'm better than my sisters. 男人从这番话里听出了明显的嫉妒，就仿佛一个青春期的叛逆女孩一样。2号竟然进化出了吃醋的情绪，还不等他找到其中缘由。第二天一早，男人又意外发现实验室大门被莫名打开了，赶走闯进来的孤狼后，他赶紧检查起了大门的控制系统，这才发现居然是内部的零件被更换了。男人下意识认为这是2号恶作剧般的报复行为，可2号却毫不犹豫地矢口否认了。没给男人继续深究的时间，系统这时突然传来了车辆请求进入的申请，两人声称黑盒子公司的工作人员过来对设备进行例行检查。男人随即也反馈道，最近他发现妻子的信号越来越不稳定了，他能够主动联系上自己，可自己打过去却经常找不到对方。工作人员表示这是对方逐渐进入休眠的现象，也代表着他的意识即将迎来真正意义上的死亡。男人瞬间意识到留给自己的时间不多了，他必须得加快